一般我回家遇到这情况，我都是不能让他这样睡。我一般都是我推两下，我妈没反应，然后她捡起一棍，干啥？这个事情，我觉得你不可能让他跟这睡一觉，好容易叫你。好，先叫，没反应。也是，房间是关了。哎，别管我，这看着呢。我妈，我妈。当执行了，带我们导演去我们家吃饭，就是我妈热情到不行。嗯，我让我妈也准备的。工作再忙也不能耽误点对象。这你还干嘛的？这么大了，里面有照片吗？同事相处很亲。不懂吗？你还真请个媳妇啊，挺贵的吧？贵也贵不过儿子的前程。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，中天娱乐台《平凡的荣耀》。